今天教大家做非常漂亮的星空灯笼，剪十个半径三厘米的圆，找到中心点，三边都折向中心点。十个都这样折，六乘以三十厘米的纸，以三角形的边为宽。折五个长方形，边上留一厘米宽，上下剪圆弧形，边上涂胶，首尾粘一起，每个花瓣折过来，把五个圆粘在一起。一共做两个，用星空纸剪五张三乘以三点五厘米，粘上去。用流苏的线把三部分穿在一起。把前后粘好，灯笼就做好啦，喜欢记得点赞关注哦。